非法他们其实源自大概从法国那边传过来的一个方法。那这个方法其实就是他们以前会将食物放在一个真空袋里面，然后放在一个煮了温水的一个水桶里面，由厨师不断去确定那个温水里面的温度，来让整块食材达到一定的熟度，例如说58度或60度，可以让整块牛排是正确的熟透。那一直到现在，就是分子料理开始盛行之后，了解这个方法的原理之后，就开始有人做出类似苏肥机这种机器，而这种机器可以协助使用者正确的控制水槽内的温度。我们今天要介绍就是这个瓦肯的料理插座 ，KitchBot 的这个名称 KITCHBOT。那这个料理插座可以帮家里面传统的像传统的电锅啦或者烤箱啦做一个物联网的升级。说使用者在第一次上手做这样的料理的时候，可以做得非常简单，而且100%可以成功的尝试做这个料理。我们就会有我们的各个食谱可以介绍给大家。那不同的料理应该用什么样的一个温度跟曲线来做这样的一个料理，让料理这件事情变得非常简单。放在这个袋子里面，并且把空气挤出来，为了就是要做到一件事情，就是让这个食材跟我们水的温度直接去导热，不要中间有空气，才不会导致空气在导热的时候它的那个速度太慢，反而滋生的细菌。它整个动作就是为了要到58度才能把食材放出去，不然在这个缓慢升温的过程，其实对细菌来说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温床，所以必须等到58度，温度一到放下去，它就让它一直在那个温度。蓝牙，像我现在用蓝牙跟我们的机器做连线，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同步我们的温度，那包含到它的加热过程啊，或已经煮了多久，可以帮你记录下来。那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使用者就可以不用像以前的厨师，必须一直看着那个水槽的温度计来确认做这件料理是否对或错，而是只要选择正确的温度，把食材放进去，就可以得到完美的苏肥料理。其中比较有趣，就是对于科学料理这件事情来讲的话，蛋是一个非常好做实验的对象。像我们知道常见的水波蛋啊、温泉蛋啊，其实都是利用这个温度跟时间的科学来做的。肉蛋白质，举凡是牛肉、猪肉、鱼肉、鸭胸、鸡胸，都是非常好吃的料理。很多健身的族群，他们希望可以吃到比较健康的鸡胸肉，可是又不想要吃到鸡胸肉的干涩。甚至于说，你想要做出一个非常软嫩的布丁，你可以利用85度，把布丁的那个布丁液放在85度的环境里面，那它就会慢慢的煮熟，就是变成一个非常软嫩滑口的布丁。料理这件事情最重要是火候，只要你的温度跟时间控制得好，那你的料理就会非常完美，非常好吃。